今天给大家推荐邓丽君演唱的日语歌曲《晚秋》。有意思的是，邓丽君唱过两首不同谱曲的《晚秋》，一首是三木隆、三木作曲，水木勋、水木作词的《深秋》伴奏版，收录在1984年1月21日邓丽君宝丽多的专辑《素乃》。另一首是1987年森冈贤一郎谱曲，山上路夫作词的《晚秋》，后者也是被邓丽君演绎成国语版《秋光》，由庄奴老先生填词。歌曲收录在1989年《岛国之情歌》第三集《丝丝小雨》，这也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一版。三木隆的《晚秋》注意刻画的秋意氛围，落叶枯黄随风飘散，夜露凝聚成串浸湿了我肩膀。歌曲旋律飘逸，似乎我们在秋高风清，落叶缓缓飘落的秋天，虽有悲切，但有些许暖意。你曾给的温暖会是我日后的慰藉。整首歌虽悲但不伤，有幽怨但怀有希望，从歌中感到了释然和坚强。您现在听到的森冈贤一郎的《晚秋》，注重强调了个人情感的纠结。创作歌词而成，邓丽君两首《晚秋》，我们就欣赏到这。如果您喜欢，欢迎点赞转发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